Good morning， 今天我妈一过来，第一件事她说要去看一下有没有螃蟹。哎，你怎么不穿个鞋呀你？你拉起来看看有没有。等一下肉都被吃光了，没有螃蟹。哇，肉都被吃光了哎！肉吃光了。对啊，昨天很多肉啊。它没有味道啊，没有，没有螃蟹，鱼也没有，里面是骨头，里面应该钓不走。今天是周末，出海的人很多，没有螃蟹。嗨，我们现在来 Costco 买点东西，一起逛一下 Costco。你们是要买浴巾吗？这个是黑色的，189。网上是多少钱？199。是减完199。对啊，减完。嗯，那还是 Costco 比较划算。就是网上也是 Costco 买的。Nest 那个调节温度的。SK two 我有一整瓶大瓶的还没用过。我好像有，还没开封，我可以给你。你试一下，家里那个比这个小多了。没有，这个也差不多了。对，你看这个是不是我们要买的那个 Bob Tolling 的 membership 呀？Bob Tolling Pure Jump Start。买一个吧。因为我们本来就是要买一个类似这种别人帮我们推荐的，就是交一个一年的 membership， 然后如果我们的船在海里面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来拖我们，买这个如果飓风停电了可以用。结果你没有充电。买这么多瓶，便宜，减多少钱？减3块钱一瓶。会过期吗？会过期，这个喝的挺快，可以。好吧，看一下。这个据说超好吃，我要买一瓶看看。买完了，今天周末人特别多。回来啦，早上还没吃饭，正好可以来吃个蛋糕，全吃掉好了。切了3份，我们3个人吃。你今天刷了多少墙呢？哇，一人吃一块。是啊，我吃的就刷很快的。吃的就刷很快，你不是吃的要回家了？人家 Peter 昨天来，连吃蛋糕都没有空，他只带了一瓶 Monster 来，然后就说不吃蛋糕了，然后就一直在刷墙。今天的三菜一汤，要做很多工。我今天刚刚刷了那个卫生间那个底层，刚刚刷。哎，不是整个卫生间，是刷了马桶间。马桶。就做一个马桶卫生间做了半天。哎，今天买了这个东西，就是没电的时候，偶尔如果断电了可以当手电筒用的。我发现它是一个很好的打光灯，因为有时候拍出来的光线会很暗，然后这个就可以当做一个移动的打光灯，而且很小巧。开始了吧。非常好。
现在某位大师要来继续安装 Nest， 是不是？嗯。不想吃晚餐呢，因为很饱，但是我妈盛情邀请来颗小龙虾。 Hello， 吃小龙虾咯。哎，这算什么小龙虾？不是麻辣小龙虾，那算什么小龙虾？你自创的小龙虾，海鲜店的一样的寿司，我请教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是 Cajun 的小龙虾。你这个里面已经放了吗？味道是放了。那我要不要先试吃一个看看啊？拿一个垃圾袋呗。这个全部你给我。那你做的 sauce。加。不够钱的话，这个再加一点进去。拿两个垃圾袋，我去拿一个手套。这个还挺大吃的。是很大。以后吃的是容易的，今天拿了电话。今天拿了卖小龙虾的电话，以后直销给你。中间能拿的吗？中间先拿十多个光哦。可以了。中意，收起把个鸡。可以，很好。啊，我来给你关。Very good。刚刚以为只有这个碗里面的，快吃完了，结果这边还有一大锅。慢慢磕，看这个多肥一只，肉超级大。吃完小龙虾还有水果，这晚上也吃太多东西了吧。 Good morning， 因为昨天我们去 Costco 都没有买到花，然后今天我正好家里要来 Sam's Club 买一点东西，所以我又来看花了。其实 Sam's Club 肯定是有的，因为我之前就有看到过，我记错了，我以为是 Costco， 其实是 Sam's Club。 其实我想买那个已经开了一点花的绣球，因为上次种的那个我觉得要等到猴年八月可能才能开花，但是我那个地方又特别适合种绣球，我觉得，所以再来看一看。还有两分钟开门，没想到门口居然有人在排队了。哦，好像变少了，之前更多。我上次买了这个了，我想买已经开了花的，是没了吗？没有什么花值得买的，伤心了。算了，下次再买吧，回家了。今天的菜跟昨天差不多，牛肉汤。没有，他今天就是做细节，就是踢脚线、门都配的。今天怎么样？我有吃饱了。你吃了吗？昨晚的小龙虾。来了，我们早上吃两块面包下去，两杯牛奶。两块面包，两杯牛奶。吃了下去干活，我要吃饱一点。主卧的那个门锁都坏掉了。嗯，后来是咋的吗？那个整个那个螺丝都生锈了，完全滑掉了。太紧，后来我都跳出来了。它里边那个弹簧弄出来之后，弹簧直接碎成了三节。啊，那太紧了。很好换的，要换门把手。是。对。我装了5个门了。他那个，太久了。要是拿去卖，人家看见立马说：“哇，这个房子很高的，立马说可以买，买下了。”可以升值10000吗？可以。升值。嗨，今天已经下午了，早上我都没有拍。然后中午已经吃过饭了，但是现在到了我一个小家具，太好了，去看一下。
跟我想象的不一样，我以为是我的蛋移到了。我在 Target 买的，他们说今天会送到，结果是我在 Home Depot 买的地毯到了。这个是 Jute Rug， 是我想放在餐厅的餐桌下面的，没想到超级重。我有两个比较犹豫的 size， 我想说都买了，那我试一下吧，另外一个再退回去。这里就是我餐厅的位置，是正对着外面的船的，然后中间有一颗鸡蛋花，就请忽略现在墙壁这个丑陋的跟外墙一样很亮的绿色，我会把它配成白色的。然后下面的瓷砖也是很老式那种很丑的，但是我暂时就不动瓷砖了。我已经订好了餐桌，应该挺快就会送来了，所以我买了一个 Jute Rug， 我想可以铺在下面，然后放上餐桌。我会把上面这个灯换一下，然后把 paint 改成白色的，我觉得这样子稍微改一下应该就好很多了。现在我来打开这个两块地毯看一下哪个比较适合。很好，就是我想要的大小，还好我大小的都买了，这块是更大块的，这样子看好像有点丑，但是它上面就是因为光线的关系，如果从上面看好像更暗，但是它就是这种草编的 Jute Rug， 我会把产品信息放在下面吧，如果有朋友有兴趣的话。这个质量还挺好的，因为很厚，而且我找了很多家 Home Depot 还是算性价比很高的，有些的就很贵。Home Depot 这个好像是200左右，我忘记了，我会放在下面的。你看它的厚度，大概1厘米吧，厚度，但是超级重，而且这块比刚刚那块便宜一些。我现在把下面那块收起来就可以退了，就留这块。又有人敲门了，我感觉现在才是我的蛋椅。小伙伴们，现在天快黑了，我打算来伺候伺候我的小植物们。来看一下，我周末的时候已经有打理过一下它们了。这个是我之前的两盆风车茉莉，之前有很多花都凋谢了，然后干枯了，变成黄黄的。周末的时候，我把它们底下的塑料都清除了，然后把它们都解开。其实我就没有用这个杆子了。就把它们解开，让它们通风更好，然后浇了水，施了一点肥，效果非常好。它们的花真的超漂亮的，各个小风车。又到了磕小龙虾的时间，这是这一周最后一顿小龙虾了。这周一共买了多少磅？买了很多。一共买了30磅，一磅是5.5块鲜活大只的小龙虾。吸。一口没有吸出来，全是肉。还有这个。这什么？哇哦，哪来的？买的。买的。看一下今天的新货。大荔枝。啊，这个吃了会上火哎。那你多吃点小龙虾就好了。我吃一颗看看甜不甜。哎，你后院的水果什么时候熟啊？你不是摘了很多水果？这个煮的不好看哈，不好看。大荔枝，核有点太大。
头很大。很大。这个还就是这么大。果太大了。那我再给他一次机会。应该怎么说啊？我花一下，很久没有花。发朋友圈，你的小龙虾。试一下，好了，可以了。哎，荔枝先拉起来。嗯，核很大。荔枝先拉起来。还有饺子吃不下。你那个牛排那个没有拿出来？没有。不用牛排了，不用牛排啦。我拿一个过来，筷子不用牛排啦。筷子拿几双？吃个过瘾的，是不是？可以啦。秀兰在想她小，不是小红书。朋友圈的文案，这个也把我发出去的。嗯，把你放进去，把你剪进去。那我说我怎样哦？这个怎么样？这个要读书来讲。就说不错。读书来讲嘛。味道不错。哎，你这朋友圈不用搞得那么复杂、啊。这个是龙虾的季节，你抬头我偷听一下说。谁说是龙虾的季节？那这是小龙虾。小龙虾的季节。今晚最后一碗小龙虾大餐啊！小龙虾酒也没有了，龙虾也没有了。葡萄酒。葡萄。这是上次我们去 Costco 买的那瓶吗？不是 Costco 买的，还有那一瓶。早就吃完了。你最近吃这么多？又买了几瓶的。吃完小龙虾回家了，现在打算把蛋椅装了，一起来跟我们装蛋椅吧。回来了。昨天晚上我们拼这个东西拼到半夜十二点多，拼了大概两小时，本来以为一个小时就能拧完，因为有一些螺丝很难拧。我等下给大家看一下是哪些螺丝，我来拍一些细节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这是 Target 还挺 popular 的一款蛋椅，这个其实是 swing chair， 它有一款是没有 swing 的，它就类似这种形状，但是它就四个脚然后站在地上。来看这个藤边，上面有一些黑点啊、纹路什么的。我刚开始以为是不是发霉了，但是其实好像不是，它就是带着一些黑点和黑纹路。然后它的颜色我觉得应该算是比在网站上看到的深一点的。然后这个铁是一样的，我们拧呢很久，就是因为它是上下半是分开的，然后你需要它有四个螺丝把它拧在一起。但是呢，这个有个痛苦的地方，就是它只能旋转。比如说螺丝从这里拧到，它有配个拧这个的，像宜家那种的，只能拧到这里，它就不能你一直360度的拧它，所以你就一下子只能拧一小个角度，然后就拧了超久。然后它下面有一个。
这个板在后面的，所以它是不能摇得很远的，就是你稍微摇远一点就会被这个拉回来，就是它写是写这个，只是一点点的 movement， 你就不能指望它摇得比较多，就稍微有一点点晃动的这种 swing。 然后它的承重是250磅，给大家参考一下。我们现在先把它放在客厅看电视，因为沙发一时半会也到不了。你要喊你吃饭？对呀，喊我吃饭。因为你煮的太好吃了。嗯，不会吧？现在虾还比那个肉便宜。为什么现在虾比肉？现在牛肉一半6块多，虾一半才4块多。现在牛肉。以前牛肉多少钱？牛也是4块多。Costco 的牛排也涨价了，现在6块多，现在翻了一遍，现在比人便宜了，牛肉比人贵了。Hello， 我本来要去睡觉了，结果有个人 complain， 看现在都几点了，都11点了，有个人在这里看月亮，说今天月亮又大又圆， complain 我把门给锁了。你为什么半夜出来看月亮？今天月亮又大又圆，烂死了。快点回去睡觉了，赶紧给秀兰打电话，让她也出来看。Good morning， 今天一大早我们的计划是装摄像头，先装一个在大门口这里，会装在屋檐上面吧。然后我们还有4个还没到货，还要装到其他角落。Hello， 请问你们家是有多危险？为什么要装这么多摄像头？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门口有一只妈妈 duck。正在生小鸭，前房主上次来的时候就看到了，他告诉我他们每次就是一共需要35天，就是 exactly 35天，如果你数的话，最好不知道他是什么时候开始的。然后他并不是每次都固定在一个地方，他会随便找个地方然后就在那里生，但是他会中途他会出去喝水，然后有时候就回来了。刚刚小的那个不行，现在要换了一个大的。这个是这个摄像头的太阳能板，所以就不用插电。太阳能板在这边，然后把线缠起来接到头上就可以了，这样就不用充电了。装好啦，摄像头和它的太阳能充电板。发现前面管道这都塞满了，要把它挑出来。这个是屋檐下来的管道，要这个网，因为会有 squirrel 什么的小动物，怕它爬上去。很多哎，很久没有清了，这么多。盖上去就好。这个门厅两边现在都是被这种玻璃跟石头覆盖的，我想看一下底下是什么，有没有土，如果有土的话我之后就可以种植物。这边很高，就是可以把两边都种上，可以长很高的植物。应该是土的，可以，我之后可以在这边两边栽一些植物。又到了吃饭的时间，因为刚刚运床垫的打电话来说快到了，所以我们就去我爸那拿了
饭菜回来吃。我就喜欢啃鱼头，特别是把这个眼睛给挖出来，你看这大眼睛。果然吃饭吃到一半，船电来了。车要移开一些吗？嗯，这边很。因为我们房间还没弄好，所以先让他们搬一下，放在车库里面就好。之后等我们房间弄好了，再搬进去。看一下这个床垫，就是是比较硬的，因为我喜欢比较硬的。嗨，我们现在打算去我妈那边一起吃点东西，然后想跟他们讨论一下请电工的事。把灯按掉，有点暗了，因为我们想把那个家里的插座都坏掉，那不是都坏掉，都换掉，然后检查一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换成第二件是啥？不记得，过来就不记得什么事。我记得第三件是不要忘记前两件。那死了，这也算第三件。对呀、啊。什么？不要忘记什么？前两件事。前两件事。第二件事是什么？忘记了呀。忘记了。哎，电工，你那个推荐的电工。在充完你电话。电话拿了。要找出没有拿之前有。哦，第二件是那个充电的，那个 drill, 电钻。电钻的电池。Peter 的那个电钻。今天就是牛排跟北极贝。我们回来啦。减肥又失败，现在我们要把回收的垃圾收一下。这周又收到了很多包裹，明天是统一每周一次收回收垃圾的时间，需要把它们都拆了，然后放在回收的垃圾桶。我暂时存放花的这些地方，好像正好可以被这一束水给浇到。这是浇草坪免费的地下水。嗨，我们明天请的一个人就是帮我们装电视，把电视冒在墙上。然后昨天发现，他说我们要有就是产线的那些插座啊什么的东西吧。所以今天早上我们想来 Best Buy 直接买一下，如果网上买的话怕来不及明天到，不知道这个买的行不行，现在来提一下货。就是这个东西不知道行不行，刚刚又到了两盆花了，不知道是哪一个，我猜是我在Home Depot 买的。我上次不是去 Home Depot 想买绣球吗，就没有买到。但是后来我回网站上看，网站上居然有，就是无尽夏，应该就是它了。把它拿出来，两盆都拿出来了。这个一盆是 Three Gallon， 就是 Endless Summer 的绣球花。这个其实也是绣球的一个品种，就是无尽夏。然后这个是原始无尽夏，就是 original。 有一个公司他们把这个无尽夏也注册成了一个公司，所以你会看到很多它的盆上也是写着 endless summer。 刚刚开箱的时候，这一盆是完好无缺的，然后这一盆就倒了在里面，所以这个枝条有一点被折到了，不过应该没有什么关系。 Good morning，我现在正在等今天约的 handyman 来装电视。
刚刚发生了一件很傻逼的事情，我要讲吗？我觉得有点傻。我又要哭了。刚刚我觉得电视装的太高了，但是我觉得又不好叫他，他都装好了，我又不好意思叫他再改。然后我觉得是刚开始我没有，就一开始我没有提出来太高，人家都装好了，所以我就哭了。不过后来，就是可以，就是导出来之后。就是可以向前倾之后好一些了，嗯，我觉得还好吧，就这样了。我现在心情已经平复了，刚刚有点激动。我们 Mom TV 的这个 service 是在Costco 上买的，我们也找了一些就 handyman 来 quote， 还有 Home Depot 上也有可以帮你估价的。一般来说，我们收到的价钱都是说200多两或者。200左右吧，就说 Mom 这个 TV 没有说 soundbar， 这下面这个是 soundbar， 然后帮我们产线，这个人是 Costco 上就有卖一个 service 150，是 Mom TV Mom soundbar， 然后帮你产线的。如果你不产线的话，就是100块钱 Mom TV 跟 Mom soundbar。我等一下带大家过去看一下它是怎么产起来的，然后那个。里面 Mom TV 的那个东西是在也是在 Costco 买的，是买了100块吗？ Mom TV 是在 Costco 买的，对啊，99块。长线的是99。长线的是我们昨天去 Best Buy 买的，也是99，所以这个都200了，然后加上它的150，所以一共要 Mom 起来，然后长线要花了300多吧。之后我们可以把下面的电视柜再装起来。我现在带大家到近处看一下，它做了哪些？哎，其实这里有这个。就是他挖了两个洞，一个是圆的这个是，然后一个这个是 soundbar 的嘛，是不是？对。挖了两个洞，这是从三个洞，这是从 drywall 里面取出来的。大家过去看一下吧。它那其实线是从就是这里下来的，然后这个是昨天买的那个东西里面的一个部件，就是下面的插座，然后插到插座上，反正之后这里可以用电视柜会 cover， 所以没什么关系。那拿开看一下。就是这个也是昨天那个 kit 里面带的，然后它两边放了可以挂这个的，所以它就有线，然后有挂它的，就看不到什么东西了。然后电视后面就是正常的，就是电视后面就是这样子帽子的。比较困难的点就是要找那个承重的梁。刚刚我们在装的时候差点那个人说就装不了了，因为也不是装不了，就是有困难，可能要找其他办法。就是它的梁是中间有一个，然后他说 6 inch， 每 6 inch 都有一个竖着的梁，所以他找到中间那个，然后把它电视是 OK 的，很快就mount上了。然后之后是要挖洞，然后线从中间下来嘛，或者旁边一点也有也没关系。但是他刚开始发现下面有横着的梁，刚开始是说可能有两个，然后后来他有个机器就是可以检测到，也不是机器，这个小东西可以检测到后面有没有东西，然后后来又测了一次说应该就一条横着的梁。
他说实在不行的话，就是在电视后面先打个洞，然后他把手伸进去，把那个横着的梁上再打一个洞，然后把线穿下去，但是不一定可以，所以要先打开洞看一下。如果不可以的话，最坏的结果就是不能伸下去，然后电视后面会留一个洞，不然的话就不尝试。那我们觉得还是试一下吧，还好他打开之后发现那个不是横着的梁，就是墙比较厚还是什么原因的，所以他那个机器测出来后面是有东西，那个机器也不是很准确，所以后来还是很成功的，就把线伸下来，然后这里装一个，就在这后面刚刚那个白色的装一个连接脏板的，然后下面装一个就竖着下来就没有问题。如果他说确实是有些房子是会有一些横着的梁，刚刚他说还有一个办法是因为这个客厅的墙背后是我们主卧的，就是一面大白墙，什么东西都没有。然后他说还有个办法是把那个洞穿透，然后把线牵到主卧那边，所以客厅也看不到线，但是就是藏在主卧那里面。我们还是想直接，如果能打下来就打下来，直接藏在这边吧，就不想在主卧的墙上再打个洞，所以最后就 OK 了。现在我觉得挺好的了，就这样吧。还不错，还可以。会不会太高还是太矮啊？还可以再高一点。那我刚才不是白哭了，因为我说它太高了。哎呀，那里是白哭的。吃饭啦，今天有个煎煮的鱼，然后牛仔果还是花菜，因为我爸买了 一箱的花菜，所以我们现在还有很多花菜。上海青也买了一箱，然后就是蛋花汤，今天没有包其他的。打胶那个最后打了，最后呢，你那个胶它一开要全部给它打完，不打完它那里面又对啊，又干了。最后打一下，全部打一下就可以。先休息一下，都清理好，有概念再打。那个，全部清理好了，清理好了打一下，很快的那个打胶了。没事，上次买了很多东西吗？是啊，猪肉鸡肉都比现货的便宜，便宜多了。鸡翅吧谈了一半，鸡翅吧4块呀，今天是去在2块1毛是一个星期要吃一次。哎，下面还有蛋哎。是啊，蛋要吃一点啊，你都没有吃蛋也不行啊。我有吃蛋啊。蛋那个大白汁比较多吧，这个蛋也吃哈。哇，你这个去秀兰那里学的，因为它是养生的。养生啊，人家说，哎，蛋本来一天要吃多少蛋吧，蛋要吃一点。刚刚在家里突然看出来，发现水漫上来了。哎，对啊，草又长了，要不我，对啊，下周还是下下周叫他来剪。但是他这里哦，我们的房子是有 elevation 的，就是。这边是最低的嘛，然后它到房子那里面其实是有坡度的。我早上手上还有早上的 pain， 是有坡度的，所以轻易是不会漫到房子的。哇，水里面好多小鱼啊！那我下午我还要来那个清洁一下床呢，因为我明天我们约了人，约了朋友来试一下床。我们下来之后还没有把床呢去开出去过。那我下午能爬上去吗？等下不是下午，是傍晚的时候，可能等下不知道会不会水会不会退一些，现在水位也太高了吧。之前听说最高也就漫到草坪这里为止，没有漫到过房子上面过。不过我们是有水险的，就是 flood insurance， 所以应该也不会有什么问题了。如果就是真的漫到家里了，换地毯是不是 insurance 才能 cover 换地毯的钱啊？Hello， 又到了周五的夜晚，我们要开始加班，四个人装修房子。但是你为什么在吃鸡翅？这么大的是那个挂上去也好像也不大了。电视吗？那个客厅可能太大了。对了，我今天好像没有说我们的电视是86寸。有人会问的话，然后今天那个 handyman 我觉得他是还挺好的，他很 patient， 然后
我感觉泰郎还不错，因为我们之前买的时候 Costco 上是有挺多差评的，但是这个其实要看你 local 的那个 handyman 能怎么样，所以不一定它就是不好或者好吧，就因人而异，就是给一个小小的测评。哎，你过来工作都要先吃东西呀、啊？工作的话呢，吃饭还不行。可以可以，多吃一点，都是买给你吃的。哦，明天要不要再去买 pig 啊？这里够 pig 这里面的吗？那明天再去吧。我要去。韩老师，我刚刚吃的面的。你再吃一点啊！我要去，我去收那边的厕所好了。我那个房间我今天都吸了。吃了没？我不吃了，太肥了。你看我的双下巴，我今天剪片都是看到我的双下巴。太肥了，不吃了。那你明天还要再去弄那个踢脚线，但是我已经把它掀开了。掀开没关系，我慢慢。你明天早上过来。那。对啊，他十点过来。啊、哦。可以。今天后来我没有时间去擦床，等明天早上再去擦吧。反正明天约他十点的，我早上把他很早起来，我就去打扫一下床。你还有什么要跟我的观众朋友说的吗？现在正在刷一下怎么样？感觉现在这个刷了一层的，这边是没有强制的，所以比较好刷，就是直接刷两层就可以了。那我们这周的 vlog 就到这里了，下一周再见，拜拜。要不要拜拜一下？不用。你都被录进去了，还要打扮漂亮一点。你刚刚没有啊？你今天早上都有被录进去了。哎，早上太难看了。